听众朋友大家吉祥，欢迎收听今天的人间好心情。本节目是由满地可佛光山佛光会共同为您制作，我是主持人一心。那今天我们非常荣幸的邀请到如中师父来到我们的演播现场，欢迎您如中师父。谢谢一心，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吉祥，师父吉祥，吉祥。那今天呢，我们又非常恭敬的迎请师父来给我们讲故事。好的，谢谢一心。那今天呢，我们也是一样引用星云大师的全集里面讲的故事。那今天的故事的主题是八万四千塔的由来。在佛教里面会看到很多不同的塔的样式，那最早是从哪里起呢？这个就是今天跟大家讲的这个故事。那这个是讲到有一天佛陀跟阿难尊者到舍卫城托钵乞食，那在托钵乞食的途中看到一群小孩子正在玩耍，在那边玩，那他们每一个人都是用沙土堆积成宫殿啦、仓库啊、财宝，还有他们所吃的这些五谷之类的。那其中有一个小孩子远远的看到佛陀身体放光的，然后呢往他们这边走过来。那这个时候他们内心自然的流露出非常恭敬欢喜，于是呢他就从仓库里面拿取一把谷物想要供养佛陀。可是呢他身子太小了，没有办法这样直接拿给佛陀，那他就拜托另外一个小孩说，我站在你的肩膀上，然后把这个谷物供养佛陀好吗？那他的同伴就欢喜地说，好啊。于是呢他就踏在这个小孩子的肩膀上，以沙土供养佛陀。那佛陀就慈悲地放下这个钵，低头接受这样子一个沙土的供养。于是呢佛陀就吩咐阿难尊者，你就用这个泥土涂抹我的房舍，就是涂抹在佛陀房间的地上。那乞食完毕完之后呢，佛陀跟阿难回到乞缘精舍，那阿难尊者按照佛陀的吩咐，把这个沙子用水弄成泥，然后全部涂抹在佛陀的房间里面。那阿难尊者弄好了整理好之后呢，佛陀告诉阿难说，刚才那个小孩子他是以欢喜心布施泥土，而这些泥土虽然只是足够涂抹我的房屋地面一遍而已，不过由于这样子的一个功德，在我涅槃100年之后呢，这个孩子会当作国王，然后他叫做阿育伽。那阿育伽现在所讲的也就是阿育王。那另外一个孩子会当作大臣，那他们会共同统领阎浮提的一切国土，兴显三宝，然后广设供养，分布舍利遍满阎浮提，并且为我建设84000塔。所以这一个是佛陀当时已经讲了，在佛陀涅槃100年之后呢，会有一个国王出现，他会建84000塔。那他确实是佛陀入涅100年之后呢，阿育王真的是把佛陀的势力分到每一个国家，从印度、斯里兰卡乃至到中国，就是84000塔。那阿难尊者听了呢非常欢喜，就请示佛陀说，佛陀，你过去是造了什么样的一个功德，能够有这样这么多塔的国宝？那这个也是讲佛陀过去世的一个因缘。那佛陀就告诉阿难，过去世佛陀是一位国王，叫波塞奇国王。那这个国王是很会画画，他才会了84000幅的庄严的佛像呢，布施供养给各国，就是供养他们，拿来供奉在他们这个地方。那因为这样子一个功德，84000塔的这个因缘就这样子来。那阿难尊者听闻佛陀的说法之后呢，就非常欢喜，原来84000塔是阿育王这样子的一个供奉，但是呢供奉之前有这样子的一个果报呢，也是佛陀他自己过去世的这样子才化佛像的布施供养得来的。所以佛陀讲心田是不同，所以功德就有差别。
那因为小孩子他的虔诚心、恭敬心、欢喜心，他是供养了宇宙第一大福田佛陀，所以他有这样子的一个福报。那又以广大的兴建佛塔，然后呢弘扬佛法，那自然会感到国王的这个福报。那因为这样子一个广大的兴建佛塔，所以呢后来是这个黑阿育王变成是白阿育王，就是是当时非常有名。所以这个故事是告诉我们，佛教的佛塔最早是佛陀入灭之前呢，佛陀已经告诉弟子说，将来我入灭之后呢，我的舍利可以供奉在十字路口，让信众可以礼拜。那佛入灭之后呢，当时印度分了八个舍利塔供奉在当时印度主要的城市里面供奉。那后来100年之后，佛陀的真身舍利除了印度之外遍布到全世界，所以这样子的一个因缘。那另外呢，这个故事里面第二个讲的是一个供养的信念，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一个小小孩子他一种清净心供养，他不管是供养什么，但是因为供养了佛陀，他有得到这样子的一个福报。所以现代的我们其实是在修道的过程，或是学佛的人，我们都知道很多不同样的物品来供养，其实只要你的心意非常虔诚，这个足够的时候呢，你一样会得到同样的一个功德。那再来是心田是不同，当然是在你的心意之外，还有你所布施的对象也是很重要。就像这个孩子他是供养宇宙间大福田，就是佛陀嘛，所以他的功德田就不一样了。所以呢，在我们布施供养的时候，如果能够有这样子的一个机会因缘供养三宝，其实是可以种下这样一个善根的。我们每一个人都可以这样子种下善根，在现代的这个佛寺里面，或者是在寺院道场里面，都有各式各样的这种修供养的因缘啊，有供花果啦，或者是供斋啦，或者是建寺啦，各种的这些供养都可以做，可以来世一个很大的福报，很大的福德因缘都可以得到的。好，谢谢师父。我就想我们何其有福报，已经遇到了世界上最大的福田佛陀，所以剩下的呢，就是我们自己要以虔诚心、恭敬心和欢喜心去布施就好了，去供奉就好了。这个故事真的让我们启发挺多的。是的。好，谢谢师父，今天的故事我们就讲到这儿了。那接下来我要请问师父，最近我们佛堂有些什么样的机会让我们去供奉呢？有的，接下来我们6月25号、星期天有两个活动。第一个是今年很好的一个因缘，就是有一个皈依三宝典礼。如果还没有皈依的所有的信众好朋友都可以一起来皈依三宝，那时间是早上10点开始。那欢迎大家，如果有意愿的话还可以在线上报名，可以到华严寺的网站，那边有一个连结可以点选，然后去那边报名。那或者是亲临到华严寺来登记，那个有手写的也可以。那欢迎大家，如果您对佛法、对学佛有兴趣，或者是想要自己深入修行的话，其实是皈依三宝是第一步，入门的第一个。那欢迎大家要加入，因为有了信仰皈依三宝之后呢，你再进一步可以进入佛法的大海里面，它是可以说是一个次第，一个入门的第一个。那另外呢，当天下午2点有一个2023人间佛教阅读研讨会。那这是要阅读星云大师的全集里面成就的秘诀金刚经，那这个是第二次阅读，那我们就延续会读下去。那欢迎大家，如果你对深入佛法有兴趣的，一起来阅读。那当天的活动会2个小时，有导读，也有一起讨论，后面有分享，就是非常精彩的一个活动，欢迎参加。好，谢谢师父。谢谢。那今天呢，我们的节目就到这儿了，感谢师父。谢谢一心，也感谢我们的听众朋友收听我们的节目，那我们下期再见。一颗永恒的心
此心悲怨遍布人间，一颗永恒的心，美好姻缘留给人间，永恒的心点亮明灯，伴随众生，一颗慈悲的心，空伴随众生左右，一颗慈悲的心，云水法海自在逍遥，慈悲的心，人间佛教云传世界，心怀度众，不忘初心，此心悲怨遍布人间，不忘初心，美好姻缘留给人间，不忘初心，无限明灯点亮众生，一颗慈悲的心，心空伴随众生左右，一颗慈悲的心，云水法海自在逍遥，慈悲的心，人间佛教永传世界，心怀度众，初心，美好姻缘留给人间，不忘初心，无限明灯点亮众生。